害死了，酒中有毒。李如碧万万想不到，今天本是大团圆的日子，到头来却是害死了自己老婆，还让好朋友都陷入了包围。就在刚刚，李如碧带着好朋友一起将大反王刘子成打落万丈悬崖，终于帮助父皇保住了江山。众人齐聚一堂，准备好好庆祝一番，终于将欺压百姓的刘子成给除掉。突然，一大批官兵走了进来，并且还有马大帅亲自带队。原来皇帝得知众人诛杀叛贼有功，皇帝特地下旨对所有人都加官进爵，并且还送来了御赐美酒作为奖赏。然而却是没有吴臣。慧海见没有自己师哥，自己也不愿意当这个官。马大帅见此，便先让大家吃饱喝够再说。众人来到院子里，刚好吴臣也赶了回来。马大帅见此，立马拜见起了太子李如弼。所有人都没想到吴臣就是八皇子。李如弼也当着大家的面说出了自己真实身份，于是便让所有人都退了下去，自己今天要和好朋友不醉不归。紧接着倒下了第一杯酒，这第一杯酒说什么也应该敬多次拼死相救的师弟慧海。慧海却觉得这第一杯酒怎么也得按照辈分来，应该由这里辈分最高的喝第一杯酒。然而大家却都是不好意思喝这第一杯酒。吴臣见此情况，便将酒接了过来，决定让多次舍身相救的景儿喝下这第一杯酒。众人都觉得景儿是最合适不过的人选，景儿也爽快地喝下了这第一杯酒。这时醉3年夫妇因为馆子有事姗姗来迟，为了向大家赔个不是，决定自罚3杯先干为敬。然而看见倒出来的酒，却发现了端倪，